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是2点半了，我们坐那个209，这边快检票了，我是2楼检票口啊。哎呦，楼梯了，楼梯老长了，来看看，我这底下人也不少。 人还有进站的，现在进站那边人也不少，大家都回来过年呢。我有点小激动，会回家了，快离开金州，离开大连了，有点小激动。哇塞！哎呀，可被落东西了，被丢东西了，丢东西也不好。哦，好多人哦！哦，看。 我去，人一片一片的，209 14:59开，正点，终点是到黑河的，好多人。 真人，等会儿吧。哇，开始检票了，好多人。挺快呢，这个检票。人呼呼的，哎，别急。 还行，不太挤，大家自己挺好。这小门呢，好推荐。来看看啊，检票。 哦，好了，哦，完事儿了，成功了，走。不容易啊。来看看这个金州火车站，现在是桥吧？什么后廊桥？我想到《廊桥遗梦》。好，走。 坐电梯，电梯了。我这回还是12车，跟上回也是12车。 哇，好冷呀！风大了，妹子。妈呀！现在位置1车，还往前走，好恐怖！哦，有人。啊！现在位置竟然停的是1车，来看看。 这有点坑啊！我这12车，看不能往这边停一下吗？走正常。2车，不是12车。大包小包。
天呢，还没到，好远呢。好远，应该来了吧？大包小包的。哎，这就是我这。哎，这是那个修路的吧？不铁轨那是。妈，还得往前。跳下站台。这有加一车。加一。反正8、9、10、11，去。走好远呢，走一整个夜车。走。这小区，火车站旁边就是小区，有小区。9车，天，累死了，有点累。激动啊，超级激动啊！快离开晋州了，离开大连了，离家越来越近了。哦，看看，这么多人往这走啊！你看这，哎呀，这是11车，不少人呢。这是11车位，把车停这个停门口多好啊！这得，妈，听到没？这什么车头？站台上候车的旅客请注意。这车头哎，请保管好座椅。烧煤的这个，不是烧气儿的。0324。这蒸汽，不是，这是烧油的是。跳下站台。啊，到12车位置。到12车。站台上候车的旅客请注意。车来了，2209，和谐号。HXD 3C0185，过来喽！看这个发电机了，这卧铺，这边卧铺，5车都是卧铺，6车也是卧铺，硬卧。7车还是卧铺。加一再往前走，加一有卧铺。妈呀，他停的位置不对呀、没停那车不着急啊。这是卧铺。龙泰号沅江旅游专列，沅江可以开吗？9部。其实这是盲道，那是接线，9车、10车，能停下来。12，我进站好慢呢。哎，大家各位，上车吧，这是硬座。11、12，开门大号。这开门。好，上车吧。12车，开门大号。站长啊！别挤了，一个个来。209，别挤，哟，别挤了。
挤公交呀，好像跟挤公交一样。别挤，这挤公交的，来一个一个来。挤什么玩意儿呢？都能上去。这挤公交都厉害。来，口袋走底下来。12车。哎呀妈！哦，都是人呢，这12车。62号。有烟味儿了。62号。好多人。到了。好像没有地方放我的包了。62号。不好意思。哎，我过去一下。小的顶过身。啊，我62号，62号。好，啥地方了？我得放，我得放我的包啊，包的啊。包，诶，那地方好。放这，小心啊！好，有趣的再跟大家分享。开车了，终于开车了，离开汀州了，离家越来越近喽。你看，开车了，我把包放上去了，好多人呢，包全满了，挺费劲的，找个放包的地方挺费劲的。